它不是定点吗？我下楼，欢迎，我叫欢迎广东，我也欢迎广东，我可以。是啊，我知道的。对，按理由就走。奥迪车。你看现在的团队都是啊，不是那种说的。总有。仲有好多，屌你嗰啲白话点咩嘅，冇通到乡里。有阵我嚟，老乡。诶，你好，我系广东嘅，你系边度噶？关志孝，关志孝，我小姐姐。你系边度嘅？我明天开始我拿我那牌过来，有团队来我就找他。你信唔信我打死你啊？同我两个打架。其实，我的话，越说越上瘾，但是你就不好意思说，我在那待了二十年。你看广东歌都好听的，粤语歌。嗯。真的歌。没有东西轻轻就够。我要唱广东歌。广东话叫小琪琪，小琪仔，小琪仔，小琪仔，我故意的。你是小琪琪？又是看那个人。老弟，帮我听住。嗯，你很高兴。好的。呀，小琪琪。你怎么那么晃？你不要踩了它。你越踩它越晃。让它自然。清楚啊。嗯。你这个，这是都是猫粉。哎，你的那个，对劲吗？他都是不是？这个雷蛋糕，妈妈不是前两天过来帮我收拾那个。哎，连起来了。我今天昨天晚上又翻了一下，找不到在哪里。晚上回家找一下。哎，我好像咳的没那么严重了，今天没怎么咳了。好多了嘛，是吧？嗯。多喝点水去。不落分子的了。多喝点水去。喂。我们拍点自己的名片。Yeah.
这不这两次哦。他都不会说很多。这小鸡鸡的眼睛都看得一清二楚啊。哎。是吧？哎呀，别起来了。要拉琴弹了，我们要拉琴了。酝酿了一下。这个牌子上面还剩一点。你等一等，